你知道我为什么哭了吗？就是我抱他的时候，他还是软乎的，还就是刚刚的事儿。买的狗创死了，是吗？是。那刚才他们不管，他们不管。来世别当狗了啊！别当狗了，来世啊！哎，我这心里不得劲儿。哎，没事儿，别当狗了，来世啊！到沙漠埋了吧。走吧。哎呀，干啥哭了还？不是，我就觉得你说，哎呀，就来世别当狗了。就他前天跟他玩，我说那个要跟咱回家就是他。是吗？就是到门口了，完他都没往里走。我寻思，要是咱是要是这是去宾馆，我就寻思就那个啥呢？我感觉应该是有人家。有人家，但他突然跑这么老远。前面车给撞死了，你说你我跟人抱那狗，你知道我为什么哭了吗？就是我抱他的时候，他还是软乎的，还就是刚刚的事儿，才热乎呢身体。哎，行了。还有，快走吧。哎。妈呀！啊。谁家养的狗？怎么了？这声可像了。哎，那你没有办法，现在已经这样，你咋整？哎，你也是为了这个沙漠做贡献了。你知道你可以在这滋养多少这个地方的物种吗？不再关心我的世界下了雨。像风吹过八千里，流云和月都曾爱过你，可是潮汐干涸在有情人的海底。那最潮湿的意，不知道谁家的，结果这最伤人语句。